注意看潜伏的母狮高速猛冲上去，疣猪急速变向躲避，母狮飞身后空翻，料到疣猪却脱了手，疣猪趁机夺命而逃。双方的技术都不错，不甘心的母狮卷土重来，奈何错失良机，后继乏力，追击无望，最后到嘴的疣猪飞走了。疣猪凭借马达一样的速度，成为草原上第一装备高手，经常穿梭于掠食者之间。这一次疣猪竟然要穿过狮群领地，由于速度实在太快，还没等狮子反应过来，疣猪已经一溜烟跑没影了，留下狮子们一脸懵逼。不得不说，疣猪确实有两把刷子。